618回馈粉丝啊，凡下单匠人空滤2个啊，赠送1包9注的定情手套。该手套是轮胎橡胶，质量嘎嘎的。这一车啊，马上再装一车给老铁发走。这一包呢是10副啊，然后放在这个空滤这个内芯了，因为外边真的没有钉哥。大家在装这个滤芯的时候一定要注意，这一包这个手套啊是在这个里边，一定要拿出来啊，要不拿出来的话，装车上车打不着火，或增压机都打坏了啊。下单一个空滤的，也给大家赠送1副手套啊，然后放在这个边上了啊，放在这个边上了。这个不能往这里放着，往这里放的话容易出现问题啊。这一打的大家应该能看见啊。然后大家按照空滤的型号规格，然后点击下方链接啊。